欢迎来到 TGN Star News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张艺兴连续六年为黄磊庆生，网友，今年的庆生文果然升级了。先祝我们的黄磊黄师傅50岁生日快乐。没错，12月6日是黄磊50岁生日，寿星公黄磊一早就发文表示。50，一切刚开始。随后我们黄师傅的宝贝徒弟，也就是张艺兴也发文为师傅庆生啦。来看看张艺兴的生贺文，师傅生日快乐，今年一起吃了好多顿饭，一起做了好多事，一起待了好长时间，希望年年都这么幸福，能一直给你做饭，陪你吃饭，最重要是咱们一直在一起，希望师傅能永远开心、健康、喜乐。呜哇，今年写的是能一直给你做饭啦。为什么说今年的生贺文升级了呢？先来看看张艺兴之前的生贺文，2020年提到的是想以后也能出戏些给你做饭。没想到在2021年，因为向往的生活这档极美，我们张艺兴真的从师傅这里学到了一流的厨艺，也做饭给师傅吃啦。但其实张艺兴已经连续六年为师傅庆生啦。早在2016年就帮师傅庆生啦。2017年开始晒食物为黄磊庆生。2018年为师傅庆生也立 flag, 想亲手给师傅做一碗。2019年更是直接在尖叫之夜现场为师傅庆生。不得不说，这一对师徒感情真的很好，黄磊连续七年发文为张艺兴庆生，张艺兴不也一样吗？希望师徒俩感情一直这么好啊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。